話。怎麼了？我報警了。如果一個人把領養來的貓狗當成泄憤和取樂的工具，長期虐殺、高空拋屍，你覺得他應該受到譴責和制裁嗎？我想，任何一個正常人答案都是肯定的。最近，重慶的山姆打豹哥长期骗取领養、残忍虐殺猫狗的事件轟動全網。但是有位大 V 的言論讓我徹底大跌眼鏡。他是誰呢？他是我在中央台的前輩，他在業務能力上被很多人，包括我在內，視為是头部王者。他是王志安，王老師。虽然我们以前呢，在同一个单位共事过，但是看完他針對這次重慶山姆打豹哥虐殺動物事件發表的幾段評論，我實在忍不住了，所以我也想來聊聊這件事兒。王老師說，人類能夠喝到廉價牛奶，是因為母牛一輩子沒有見過公牛。如果按照動物權利邏輯，人只有集體滅絕才能對得起動物。他還說，社會上有3億靈活就業的人掙扎在生存線上，他們連孩子都照顧不過來，分不出愛心來照顧動物、關心動物。相對於虐狗，私闖民宅的社會危害性要嚴重得多。聽到這兒呢，你是不是也覺得哪兒不對勁兒？一向以邏輯縝密著稱的王老師，現在是怎麼了呢？他不僅偷換了概念，搞錯了法律，甚至連什麼是真正的人權和文明都沒有搞清楚。今天作為一個曾經他的同事吧，但是我是無名小卒，他是一個非常有名的記者啊。但是不管怎麼說，我作為曾經的同行，我想認真盤一盤王老師的觀點。當然，其實這裡面呢，王老師的觀點也是很多人的觀點。在網絡上、生活中，這樣的聲音也不算少。而王老師他作為一個非常有影響力的人物，發出這樣的聲音，確實是讓我非常的驚訝。如果你也對這個話題感興趣呢，或者說對這個話題感到困惑呢，請務必看完接下來的內容，因為這不僅關乎動物，更關乎我們每一個人身處社會的道德安全感。先說王老師的第一點批判，他集中在志願者身上。他說，這些人在小區聚集喊口號是私闖民宅，如果在歐美、日本早就被抓起來了。他還說，不是社區的業主絕對沒有權利隨意進入小區，警察把這些人帶離一點問題都沒有。相對於虐狗而言，私闖民宅的社會危害性要嚴重得多，後者侵犯的是人的權利，而前者只涉及到動物福利，法律更應該去處罰後者，輿論更應該譴責後者，而不要因果倒置。我想說，王老師，你真的查過現場資料嗎？首先，志願者們沒有闖入李某的私人住宅，他們是在物業的陪同下，在樓道等公共區域進行交涉和理性的表達訴求。小區的樓道、院子屬於公共或者說是物業管理的空間嘛，並不是誰的私人住宅。退一萬步說，如果說抗議過程中有的人，比如說聲音大呀，或者是他們影響了居民的生活呀，那警方可以現場依法進行勸阻和處置，對吧？我覺得這是完全沒有問題的，但不能因為可能的某個，比如說抗議者的一些不好的、不恰當的，甚至是違法的行為，就推導出公眾憤怒，公眾的憤怒它沒有正當性啊，這屬於用程序的瑕疵轉移對重點問題的討論，這叫做偷換概念吧。就怎麼說，就是即使有人抗議行為不妥，那也不意味着你李某虐待動物的行為就是正當的吧，就不應該去管這件事兒，對吧？第二，這個王老師說，在歐美、在日本，這些人就是去抗議的人早就被抓了。但是王老師有沒有想過，如果在歐美或者日本，這個李某早就因為虐待動物罪被判刑坐牢了，根本輪不到志願者在樓道裡徹夜請願嘛？當受害者和公眾一次次求助維權，卻面臨着可能因為暫時的法律空白，導致投訴無門，或者是沒有辦法對這個就是虐待動物的人做出懲罰的情況下，那你讓他們怎麼辦呢？把眼睛閉起來當一切都沒有發生嗎？你要求這些普通的人讓他們做一個完美的人，但卻對真正的惡人閉口不談，我覺得這才叫因果倒置。我要說的第二點呢，就是王老師在他的這個推特的長篇大論當中，他說了一堆這個權利邏輯啊，還有福利邏輯的這種詞彙，看似很專業啊。他說，這個人喝牛奶啊，母牛很慘呀，給狗絕育呀，很自私啊，雞憑什麼給你下蛋這種言論，他說如果要講動物權利的話，人就應該集體滅絕。
給貓狗絕育拴繩關在家裡就是剝奪自由。看到這兒呢，我都挺無語的。哇，今天有點剛剛下完雨，但是挺曬的。我們接着聊啊，確實呢，其實在現代動物保護的這個組織中存在着2條路線，一條就是叫動物權利的路線，就是他們主張這個動物是有不被侵犯的权利，就是他們不能被虐待，甚至不能被当成工具，这是一条比較激进的路線。另外一条呢，就是动物福利，也是目前主流国家依据的这个立法模式。它包括欧盟啊、美国啊、日本、英国啊，其實都是利用的這個體系，都依據的這個體系。這個體系的核心是，它不是動物和人要完全平等，而是，人類它可以利用動物，但是呢，必須要減少不必要的痛苦。比如說，你禁止虐待，要改善那個飼養條件；你在運輸動物的時候，需要它們有合理的空間呀，減少痛苦的這種屠宰的過程等等。王志安說呢，如果有動物權利，人就應該滅絕，這其實就是把激進的理論強行的套在了所有動物保護主張上面。但是他也講了權利邏輯和福利邏輯，說明他是懂這個概念的。這就和網絡上的很多鍵盤俠是同一個路徑，先給你扣一個極端的帽子。事實上，大多數參與發聲的人從來沒有主張過牛和人應該享有完全一樣的權利，貓狗和人應該完全平等。他們主張的是動物不應該遭受無意義的折磨，這是完全不同的2個命題，對吧？至於給這個貓狗做絕育、拴繩、關在家裡什麼的，首先，貓狗它是伴侶動物，對吧？我覺得，伴侶動物、經濟動物、農場動物，其實它是就是野生動物，它是有動物也是分很多類型的，然後它們根據不同的類型也有不同的保護體系。我覺得到現在2026年了，應該王志安王老師應該不是不懂吧？哇，爬了一個坡好累，我在這坐一會兒。就剛剛說到這個貓狗，它屬於伴侶動物嘛？我說貓狗，你就把所有的動物都概括在內。而且剛才說到這個給貓狗做絕育啊等等之類的，是因為它們屬於伴侶動物呢，那它們跟人類就是有一種很強的依附關係。給它們做絕育拴繩呢，也是保護動物福利和人權的一種方式。一方面是為了避免它們亂跑啊，被車子撞到啊；另一方面也是為了保護害怕它們的人，對吧？讓它們有安全感。至於做絕育嘛，是為了不讓它們無序繁殖。如果你說這些都是人想出來的呀，並不是動物真正需要的，那這就是抬槓了。我們只能依據當下的科學發展去做最人道的事兒。再舉個例子，為什麼要規定人要到一定的年齡才能結婚？為什麼小朋友坐車必須坐安全座椅？甚至很多國家，如果小朋友沒有坐安全座椅，那父母要被罰款，對吧？那我請問王老師，這是一種剝奪還是一種保護呢？然後說第三點也是讓我覺得就是王老師這裡面最有迷惑性的一句話，就是他說社會上還有3億靈活就業的人掙扎在生存線上，如果人的福利水平無法提高，那動物的福利就失去空話。這個邏輯太眼熟了。如果這個邏輯成立，那我們是不是可以推導出，因為世界上還有貧困人口，所以我們不需要保護婦女，因為還有人吃不飽飯，所以我們不需要保護殘疾人和兒童，那無障礙通道就先不要優化了。因為永遠有更宏大的問題沒有解決，所以眼前所有的殘忍我們都得忍着。人類文明的發展，它從來就不是排隊買票，我先解決 A， 我再解決 B， 對吧？很多權利它不是一個奢侈品，就像有個電影叫《還有明天》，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看過。電影中那張動人的選票，其實發生在什麼時候？就是在2戰後的意大利。他當時面臨着戰後重建、糧食短缺、貧困失業的情況，遠比現在要嚴重的多。按照這樣的邏輯，飯都沒有吃飽，搞什麼選舉權，搞什麼女性的選舉權，對吧？但是歷史最終證明，女性獲得選舉權本身就是社會發展和進步的一部分，它不一定說就改變了命運，或者說就擺脫了貧困，就變出了麵包。但是尊嚴有的時候就是比吃飽飯更重要的東西。可是很多人他不懂。咱們說歷史吧，廢除奴隸制啊，兒童勞動保護法的出台呀，反家暴立法的推進啊，很多都是發生在，當時的社會可能仍然存在大量不公甚至是貧困的時候。每一次文明的進步，在當時看來可能都不合時宜。每一次這種文明的推進，都有人站出來說時機不對，還有更重要的事要幹呢。那我想問王老師，究竟要等到什麼時候弱者才有資格被保護呢？更何況人權和動物保護從來它都不是對立的，他們在某個方面，比如說公序良俗啊，
或者說這個心理安全感上啊，它是高度重疊的，就是有一个人格权这个词儿，对吧？王老師認為私闖民宅侵犯了人的權利，而虐狗只涉及動物福利，所以後者不重要。但這恰恰證明他沒搞懂什麼是真正的人權。人權不僅是生命權吧，就我剛剛說的，還有每個人的人格權、精神安全感，還有公序良俗的內容。就在這次抗議發生的前幾天呢，有一位好心的送養人得知自己親手救助撫養的這個小狗被李某用欺騙的手段領養後活活虐死，然後屍體還從高空扔下來。這位救助人當場情緒就崩潰了，就是在6月份的事情，甚至他產生了輕生的念頭，最後被大家救下來。王老師，我想問你，這個救助人他是不是人？他的心理創傷和精神痛苦，他的合法權益難道不需要被看到、被保護嗎？另外我想問，一個默許虐殺、對殘忍習以為常的社區，生活在裡面的老人和孩子，他們的安全感誰來保障呢？一個社會拒絕虐殺，維護的是所有社會成員共同的道德安全感。就像咱們經常有些案件法院會判決中會有這麼一句話說，就是你做的這件事情違背了公序良俗，損害了公眾情感，這個就是人權的一部分呢。我們不想生活在一個對殘忍習以為常，甚至默許縱容的環境裡，這讓我們沒有安全感。今天他能通過折磨弱小生命獲得快感，明天他的暴力會不會延伸到社會的其他的弱勢群體？那科學和歷史早就給出了無數次的警示吧。然後第4個方面呢，也是最重要的。王老師覺得，這是他最新發布的評論啊，最新發布的這個對這件事情的評論吧。王老師說，愛狗你就應該管好自己家的狗，不要去別人家裡喊口號。管好自己家的狗這句話聽起來好像沒什麼問題。我這裡先不就這句話做評論，我想先說一個基本的常識，就是人類社會數千年的文明史，不論是中國還是外國，法律其實一直在做同一件事兒，就是限制擁有絕對權利的一方，對吧？古代的時候，父親對兒子擁有生殺大權，丈夫可以隨意打罵妻子，老闆可以肆意奴役員工。但現在文明進步了，法律告訴我們，父母不能傷害孩子，丈夫不能傷害妻子，老闆不能凌駕於員工的尊嚴之上。這些限制不是因為說雙方的力量對等，恰恰是因為雙方力量不對等。那動物保護的底層邏輯也是一模一樣的。貓狗它沒有發聲的權利，動物沒有發聲的權利，更沒有反抗的力量。當一個生命面對人類的絕對優勢毫無還手之力的時候，一個文明的社會必須對人類自身的權利設置一道邊界。這道邊界不僅決定了動物的命運，更決定了我們究竟想把一個什麼樣的價值觀留給我們的下一代。那這個法律不斷完善的過程是怎麼形成的呢？每一次法律的前進，每一次法律的推進，都來自於統治者或者是法學專家的研究和發現嗎？肯定不是啊！法律的點滴進步都來自於普通人持續的關注、憤怒和呼籲，甚至是一次次的爭議當中。公民去表達憤怒、發出呼籲，本身就是現代社會進步不可或缺的機制之一。我還想舉個例子，就是我現在住在泰國。很多年前呢，我來泰國旅遊，我就知道泰國是一個對動物特別友好的國家。我那個時候在10幾年前，我在大街上，在 7-Eleven 店門口啊，就經常能看到很多的流浪狗，而且大家都對他們很友好。我當時沒有想過那麼多，我只是以為這是因為泰國是佛教國家的原因。後來呢，就是最近呢，我查了一下，就我來了泰國之後，我查了一下，泰國它其實是有關於虐待動物的法律的，而且它是2014年才出台的，也就是在我來之前，在我第一次來泰國之前之後它才出台的，它就叫《防止虐待動物及動物福利法》。它這個法律呢，參考的是國際動物福利的5大自由原則，即免於飢餓、免於不適、免於傷病、免於恐懼以及表達正常行為的自由。它這裡面制定了很多的細節條款。法律規定呢，任何導致動物遭受身體或精神痛苦、傷害、疾病、殘疾或者死亡的行為，都可能造成虐待。除了直接傷害外，一些不作為，比如說你不照顧它，你不給它餵吃的，也能被認定為虐待。而且它的處罰標準是最長2年監禁以及最高的4萬泰銖罰款，或者兩者併罰。這個法律之所以能夠出台，就是因為在2014年之前，其實泰國長期存在動物虐待、遺棄和非法貿易問題。經常有人就把這個貓狗遺棄到寺廟，而且泰國曾經是東南亞狗肉貿易的重要中轉地。這個確實是我沒想到的。
也正因為是這個情況的存在，本土組織和國際組織以及民眾對動物情感的認同又逐漸提高了嘛，所以大量的公眾關注和呼籲，加上2012年他們有一個國會前的一個抗議行動，才促成了這部法律的出台。之前在泰國呢，因為佛教的原因，只是大家可能有一些民众他们是同情动物的，但是同情不代表你有能力阻止虐待动物，对吧？而长期的倡議和呼籲才是泰國2014年立法的主要推動力，才讓這種本源於宗教的同情心變成了具體的保護機制。這和歐美國家推動這個動物保護立法的邏輯也是很相似的。很多國家都是這樣，先有不好的事兒，然後媒體曝光，然後民間組織聯盟，然後民眾或者組織通過請願啊、遊行啊，或者聯名簽署啊等等方式推動立法，然後再出台法律。所以回到那個話題，就是王老師說管好自己家的狗，不要去別人家喊口號。我覺得這不是一個有社會責任感的媒體人應該說的話。最後我想說，在很多時候面對現實中法律的缺口，我們總期待有一個英雄踩着七彩祥雲一樣的一朵雲彩而來，懲惡揚善。可是現實中沒有蝙蝠俠，也沒有超人，而是每一個為了文明的推動付出過努力、持續發聲的普通人。我覺得他們每一個人都是英雄。動物保護從來不是要求動物享有人權，而是要求人類約束自己的力量；不是要求貓狗與人完全平等，而是要求任何生命都不應該成為殘忍取樂的工具。我覺得一個社會真正的文明程度，不是看它如何對待強者，而是看它如何對抗那些無法反抗、無法發聲、無法保護自己的生命。我們今天所爭取的未必僅僅是動物的安全，更是一個社會對殘忍的態度、對善意的態度，以及我們對未來的態度。